欢迎关心中国消息。最近一场寒流袭击了中国东北，暴风雪使得吉林长春的龙嘉国际机场在周六下午关闭了将近2个小时，部分的班机延误，陆地的交通也因为大雪影响，能见度只有100公尺。自星期五寒流直扑中国北部与东北以来，暴风雪造成部分地区航班延误，以及对农业种植造成损害。中国东北吉林省的长春龙嘉国际机场也因大雪在周六下午关闭了2个小时，共有12个航班延误或暂时取消。寒流则为河北省的张家口市带来难得一见的雪景，以及一层厚厚的积雪。根据中央气象局，暴风雪减缓了行驶在路上的车辆速度，能见度也仅有100公尺。而连续10小时的低温，使得河北省康保县内种植蔬菜的农人纷纷启用温室保护农作物。另一方面，气象局认为降雪有助于当地农民春耕生产，以及防止森林及草原地区大火。新唐人亚太电视黄杰编译。